准备要出发了。出发，叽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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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中站广播，下一个班次是10点30分啊。今日神木车站所有列车都开往阿里山车站。我每隔半小时一班车，上午的末班车是上午12点整，下午第一班1点30分到下午的4点30分。如果要搭乘校车，旅客在请多加利用。